提醒厝内有幼囡仔、老爸老母要特别注意，今年新历9月初1日后，囡仔坐车用安全椅仔有新的规定，无到2岁幼囡仔拢要坐向后边的安全椅仔，若违规就要罚1500块到3000块。这是因为根据美国儿科医学会研究发觉讲，无到2岁幼囡仔阿妈菌的发育也未完全，假使若是万不利发生事故，因为宿便啊效应，阿妈菌就可能会长去。为今年新历9月初1日后，无到2岁幼囡仔拢要坐这款向后边安全椅啊，另外2岁到4岁体重无到18公斤的椅啊，同款是建议爱坐。为着保障细汉囡仔的安全，过去还未满1岁幼囡仔拢爱坐这款头仔后边的儿童安全座椅。不过，即马做爸母的个爱较张持咧。从今年9月初1开始，这项规定阁要分化到2岁以下的这个细汉囡仔，若是无照安尼做，上悬是会当罚款3000块。车祸撞击前向冲击力很大的时候，后向的座椅因为它受力面积比较大。它除了肩颈之外，整个背部都会吸收整个撞击力道，所以原则上它的包覆性、它的安全性是比较高的。其实，伫个过去，情管基金会就有资料显示讲，10公斤的囡仔，若是伫个时速40公里的情形来甲动车，安尼就会来产生300公斤头压头前的箭力，头甲颔棍就会对咧大力安尼喊来喊去，安尼嘛亲像咧劈锁啊咧，真有可能互囡仔的颔棍总啊断去。所以，这个交通部就预计讲，要甲这款头压后边的儿童安全座椅，对1岁甲延长到2岁，伫今年9月初1开始来实施。若这个2岁到4岁体重伫18公斤以下的囡仔，同款是依次爱坐伫个车后座的囡仔座椅，嘛建议讲爱采用迄款头压后面的。若这个4岁至12岁，或者是18至36公斤的囡仔，嘛是建议使用儿童的安全座椅，也是迄款贴环型的椅垫啊。若是违反规定的，就要罚1500块至3000块。这若是来甲比起这个家长用手来抱幼婴啊，正确来使用儿童的安全座椅，安尼才会当伫个紧急的时阵，通互心肝宝贝有更较侪防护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